我想走了。那你看东西抓，手手就可以去了。对，很好。对，有一点。太平清教是香港长洲岛的一项传统节庆活动，通常呢在佛诞日当天举行。那其中的一个重头戏就是抢包山。那今天啊，我就要来学一学这个包山，它到底怎么爬，怎么抢。啊！怎么会这样？没关系，我觉得这个我们是天天扛摄像机的人，这个小意思没问题。啊，那位就是我师傅了，他现在正在爬，让我们过去看一看。好难啊！你觉得你哪里需要加强？我觉得我哪里都需要加强。小意思，没问题。Hello， 师傅你好。你好。这位就是我师傅了。我们今天不是来学爬包山的吗？对，在爬包山之前呢，我们可以先学攀岩。为什么学攀岩呢？就是因为攀岩跟爬包山的用的肌肉都很相似的，我们会用到我们的背部。对呀，因为很多都是拉下去的动作，还有我们的手部，因为我们要抓那个包子跟那个绳子上去的。那我们开始之前呢，我先建议用一些眉粉，眉粉就是让我们的手汗可以吸收。对，哎，对，还有另外一个，这个是专用的鞋，对，专用攀岩的鞋子。我们在抢包山的时候也要穿这个鞋吗？我会习惯用攀岩的鞋子。有一些人呢不是攀岩的底子，他会穿白鞋，就是把白布鞋最简单的。那这个呢就是有一个牌子，就是开始我们就用双手开始，然后我们只可以抓白色的石头。对，右腿可以展，很好，都可以走上去。好，双手抓着最顶的就完成了。好，你可以很好，然后你可以慢慢下来。抢包山之前是花了多少时间练习？其实就几个月吧，因为我平常也有攀岩的，每天大概2到3个小时吧，就是攀岩，有时候就会做健身，就是力量的训练，还有就是腿的训练，就是爆发力这样子。就是因为它是只有3分钟时间嘛，所以你上去要快，下来也要快，抢包子也要快，所以就是快很久。因为抢包山就是整个塔就是被报纸围着了，你看不到抓的点，还有腿踩的点，不能只顾着爬，还要去抢。对，抢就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你抢的越多的包子，还有更快去到最高的地方，就是9分包，因为最高的包子是最高分的。但最重要的是什么呢？你要在时限内返回地下。因为它有那个保护的装置，如果你下来的太快，它会把你锁在绳子上面，你要花时间去把它解掉，也要控制速度，所以控制速度的话也是用肌肉哦。今年还要去参加抢包山吗？今年要去参加抢包山，因为抢包山对我来讲就是对自己的一个训练，还有对自己那个回馈。目标当然就是希望可以成为包山后，就是女子组的第一名。如果抢包山得到头筹的话，就是可以感觉就是那一年就会很平安很顺利的，所以我也希望把我这个平安还有祝福可以给我其他身边的朋友。第一名的话就是没有什么免费的包子的，但快会有那个纪念品，有一个讲座讲座上面有一个平安包的样子。现在已经有几个了？现在有5个了。那就祝你今年拿下第6个。好，谢谢。嘿，我现在要努力练习，争取到明年的时候，我也要去抢包山。